位朋友好，我是王文静。今天我要介绍三本书，第一本介绍的是这本《蕨类观察入门》。这本书啊，其实它最大的败笔就是书名没取好，要不然这是一本很棒的一本书。你一看这个《观察入门》，以为这是一个很 low 的这个进入的书，没错，它确实是让我们进入了蕨类的世界，但它不是只是那么粗浅的，只是在讲它的入门，它开启了一个大门，这个大门是一个浩瀚的一个世界，蕨类是这个世界上所有的植物开始从海里头到陆地上第一批登陆的植物。刚上陆地的时候它是小小的，就只有几十公分，当它极盛的时候，整个地球几十公尺高的蕨类像大树一样、森林一样统治了这个世界上亿年、一两亿年的时间。接下来的时间，它后来又慢慢被种子的植物给取代。好，那它怎么样再活下来？它跑到了树上去，它在森林的底层里头如何寄生，它也到水里头去，各式各样的形式的呈现，让我充分的觉得说，人的智慧有时候都还不如蕨类的多变。1493到底是历史上的哪一年呢？1492年，哥伦布发现了新大陆，美国、美洲，开启的人类的大航海时代跟全球化。那大部分的书的讨论都在人类的全球化、大航海时代，但这本书非常非常特别的。1493年是在哥伦布到了美洲之后的第二年，也就是说在那里建立了欧洲的第一个殖民地的基地。这个建立非常具有里程碑，也代表了这本书它最有趣的地方，也在说它透过作者的一个菜园，在那个菜园当中，一个番茄从番茄去看到一个植物的世界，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角度。我们现在也看到很多的历史书啊，到现在的时候他们非常宏观，但是在如何把学术研究很精彩的这一个部分，让它能够用深入浅出的方式去呈现，这本书是一个非常经典，把一个很大的议题用一个菜园里头有来自于原来他们的身世背景是来自于全世界不同的地方而汇集在那个菜园，所以从一个菜园看世界，看500年前发生了什么事情。那么这一个缩影在谈这一个1493年，谈的是哥伦布大交换的这个生物理论，这个是我们后来在谈水果的移民啊、植物的移民当中，我们从这个理论当中，1493年哥伦布大交换当中具体而为的，可以从一个菜园里头看到这一个精彩。如果你不喜欢历史的话，你可以从这本书开始你的历史初体验。我后来做了执行长，后来也在台大教书，后来也能够用英文在国际论坛演讲，都是来自于18岁那一个数学零分，那一颗鸭蛋开始，它让我有了一个对跟自己人生的对话。人生是一场牌局，拿什么牌是命中注定，如何出牌操之在己，这是印度前总理尼赫鲁的一句名言，我非常喜欢，因为它呼应了我人生的牌局的一开始的状态。我从来一开始就不是拿到什么好牌，但是在这个不是好牌当中，我也自己跟自己对话。18岁那一年大学联考，数学考了0分，因此让我没有考上大学，但这样的一个起跑的失败反而给我酝酿了人生重新沉淀，有一个非常好的沉淀，是我到底要什么样的人生，我要用什么样的态度去面对人生。那么这本书里头收录了我开始拿笔写文章、写专栏之后的文章，这里大概收录了75篇的文章，你可以在这里头看到我对于生命的看法，然后我从一个小渔村如何走到台北，走到全世界，然后我在遭遇挫折的时候，我怎么样跟大地对话，我怎么跟我对话。你单单看里头的标题，我都自己都觉得说，怎么会下出这么棒的标题，每一篇都还蛮精彩的。好，
然后我觉得它最难的就是，因为我自己是一个非常喜欢大自然跟大地跟历史的人，所以我常常在有所启发的时候，那个经验是特别的。就是过去我非常长期，大概很长期时间都在企业界，但企业界的东西都是很刚性的，但我本性当中有非常感性跟软性的那一块。我说了是对于大地的那个感动跟对历史的那个悸动的交汇，所以当我在有一些体悟，在商场上有一些体悟的时候，我常常会链接到自己原本非常喜欢的历史的，不管是书，或者是在旅行当中从非洲到南极各式各样的那个所见所闻，链接到对于生命的感触，所以就形成了非常多的专栏的文章，其中把最精彩的75篇画成了这本书。没有大学文凭的日子，我说故事。